情是独一无二的风景，无可代替，才让人刻骨铭心。触摸他的眼睛，深处藏着月亮和繁星，借一句悲伤，快快抹干眼泪，看昙花多美，路过人间，无非一瞬间，每段并肩都不过是擦肩。曾经辜负那位，都说浓密中的真的挺好，可农民的心酸有谁知道，清早贪黑拼命的干活，向着风拥抱彩虹，勇敢的向前走。我们这个产品刚刚来哈，上过中央电视台，上过人民绿白灯过半哈，全国人民都知道。如果你还不知道，说明家里手机没信号啊，看也不要钱啊，摸也不收费啊。大姐看完变小妹，要回到曾经十八岁。一天又一天，重复一样的生活，你会发现，没有人问你累不累，只有人问你挣了多少钱。